大自然阴阳对应的物质变化，周而复始，生生不息。放眼望去，天地山川，日月风雷，无不对流交替，循环往复。天空为万物的穹顶，人类顶天立地的空间，遥远而无边际，却又近在眼前。只因我们生存其中，地球动植物的家园，人类赖以为生与发展的基础，所有生物的温床，此天下的根本。山丘孕育的土壤，陆地能生产与蕴藏，人类得以播种，生长农作物，繁衍下一代，穿着河流与雨露，美妙的滋养与润泽，用以生活与灌溉。江流湖水使人舒畅，是上天的愉悦恩惠。日光能亮于火源，让葱绿之辈伸懒腰。人类靠以烹调照明，大地得到温暖白昼，并提高工作效率。月光疗愈于水源，具有安抚愈合与镇静，舒缓受伤，牵引大水潮汐，运转周期规律。风源冷暖空气对流，冷气流降于天上，促进温度均衡，能传送花粉与种子，帮助植物繁殖。雷电正负电荷对撞，雷雨增强植物生长，并产生氮肥，是植物所需的重要元素。物质世界的元素综合，地水火风，我们生活于此，必须了解，在利用这些资源之时，务必确保持续性，也要完善处理废料，不要造成环境破坏，影响之后子孙生存。大自然不需要人类，人类需要大自然。环境破坏的问题比人口青黄不接更为严重，所以大家要为环保用心，保护好我们的大自然，那就功德无量。天地乾坤来定位，山川土泽行栽培，日月昼夜运规律，风雷训正为了谁？